朗读的云声讯第四册第55页，握指夹击数千网，行功里得本来言，大本反愿面真主，改恶向善菩提田，心中方寸得掌握，自此行道始终言好马。弥勒祖师之笑口常开，观音菩萨之慈悲为怀，济公活佛之潇洒自在，宣圣孔子之因材施教，父圣杨回之稳过不恶，亚圣孟子之仁义行教，千年古佛之未到忘去，中华圣母之顶节救难，白水师弟之弘法利生，不休息菩萨讲人宣义，此十分佛仙圣贤之典范。众徒当中做几分，试想想十分钟做几分，十分钟有否十分做，此十分望诸贤皆能行此十分，实实在在做十分，实实在在成修行人的典范。